P 的技巧是透过大拇指的指甲往前拖弦，往后劈弦，这两个动作组合起来产生的。要怎么样才能让托劈不卡住琴弦呢？你的练习方式可以先将你的大拇指贴于琴弦上，接着施力往前推，完成第一个动作。第二个动作一样，先将你的指甲贴住琴弦，施力过弦，好，这样完成两个动作。那透过这样子的练习，将两个动作练快，将你的手的弹奏阻力练顺，自然你的托劈就不容易卡弦了。